做得更好，过得更好。亲爱的乡亲朋友，大家好，我是婉婉哦，欢迎你收看《台南向前行》。台南向前行这个节目是由咱台南市政府制作，最主要目的是要让咱的乡亲朋友大家对着咱台南市政府各局处的业务做一个了解。同时，嘛要来跟咱的乡亲朋友来报告咱台南市政府上新的资讯甲活动。今仔咱要讲的主题是汤德章故居的一个募资活动哈。这要一开始，咱先来看一段影片，听看市长要甲咱讲啥物。3月13号是唐志忠律师纪念日，市长黄伟哲出席追思会，甲台南市积义和勇气纪念日活动，对着民间团体呼吁，将3月13号改成唐志忠纪念日。市长也表达老开放的态度。活动开始进行，每人手拿着黄色菊花，实行唐志忠纪念公园一日，之后向唐志忠律师铜像行鞠躬礼和献花，表达对师致敬之意。今天我们抱着缅怀先烈的精神来到汤德章纪念公园，主要是要缅怀汤德章律师在1947年的228事件中，这个为了台南市，为了台湾的民主，奉献出他宝贵的生命。那在3月13日的时候，他慷慨就义。那在10点钟，我们在绕汤德章纪念公园一圈之后，来到纪念公园里面，来向他的铜像来致敬、致意。那也这个请他的后人汤宗谋先生能够这个对于他的父亲所为台湾做的英勇的这个付出，我们对家属跟后人表达无限的追思跟崇仰之意。那么今天是有许多民众自动自发一起来纪念汤德章律师，也一起来为这段台湾历史上的伤痕抚慰这个后人以及家属心中的哀痛，并且希望说对于台湾的民主永远不要走倒退路，永远要为这块土地的民众来设想。这点是今天来做这个纪念追思的一个意义。我记得吼，伫个作者当中吼，访问一位民主的这个前辈吼，伊今年已经80几岁啊。那么伊讲到吼，伊伫小学5年级的时阵吼，看到汤德章律师吼，伫咱即卖这个汤德章纪念公园家，就是咱过去咧讲的吼民生绿园啦吼。那么伫这个所在去有人庆生的故事哦，哇，那时候我听了吼，真的是有点毛骨悚然吼，用起鸡皮疙瘩吼。那么这个故事呢，咱小等下邀请吼，咱现场的贵宾来甲咱的乡亲朋友来讲一个较详细。那么有人讲啊，你今仔日讲这个汤德章的故事要从啥吼？咱毋是要挑起仇恨啦吼。啊，有人讲啊，今仔毋是228，你是讲汤德章讲228要从啥物货吼？因为咱最近可能有看到一个新闻吼，就是咱汤德章这个故居呢吼，要互人有拆除啦吼、易主的这种吼情形这个命运吼。那么咱有一寡民间大家呢集资吼，想讲要来吼抢救咱汤德章的这个故居吼。那么今仔日特别邀请到吼，咱台南市政府文化局局长啊，搁有咱吼相关的这个吼单位来到咱的乡亲朋友吼，来讲到这个话题。那么咱首先呢，先邀请咱台南市文化局长叶泽山叶局长来跟咱乡亲朋友来拍一个招呼。局长你好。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是，另外第2位是咱台南市文化资产保护协会理事长曾国栋曾理事长。主持人观众朋友大家好。第3位是咱公民智库执行长黄建龙执行长。主持人局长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是，那么讲到咱这个汤德章故居的这个募资活动我想来咱乡亲朋友甲我相像拢伫咧媒体顶悬有看到这个活动啦即马大家做要紧要来集资甲这个故居快当来保存落来袂那么咱请教局长这个活动的一寡缘起。是。咱台南是一个文化首都，所以台南市人对文化资产的保存拢非常重视。汤德章故居，伊目前虽然不是古迹，
毋是历史建筑，不过伊是咱台南市政府已经指定的一个名人故居，所以嘛是广义非常重要这个文化资产。啊，所以长久以来，大家拢希望讲唐德宗伊的故居会当变做是一个纪念馆。不过因为前一站大家听到讲，哇，这厝要互卖去啊，所以大家真紧张。所以包括黄市长，包括文化局，大家拢真谨慎了解这件代志的发展。事实上，当阮了解了，发现到讲伊真正是要卖出去啊。所以民间团体，包括文化资产保存协会，做这民间文化团体，大家拢足关心。所以希望讲，透过什么方式会当去买落来做一个永久保存的一个纪念馆安尼吼。所以市长、参文化局者嘛非常感谢讲，咱这文化团体共同要透过一个募资平台让全民大家共同来集资这个非常重要的这个汤德章律师的故居会当永久保存的，互咱下一代拢会当了解到汤德章律师对这个城市的贡献。是，那么请教咱理事长就是讲咱即马目前募款的一个状况是毋是甲咱的乡亲朋友来做一个说明？协会登记以来，就是拢有咧关心咱汤德章故居包括伊的一寡相关的史迹的调查甲研究。所以，伫今年顶个月4月17号，听到讲伊的故居已经为迄个王成的厝主卖互杨成来厝主了。嘛听讲4月18个要拆，所以阮真烦恼嘛，真紧张所以紧去甲台南市文化管理处甲提报古迹这个动作所以暂时有法度讲因为暂定古迹咱市政府甲暂定古迹，所以暂时有法度保留来但是这是私人的财产为着要长久有法度保存这种有纪念性的这个建筑物，以及保留一个历史的记忆同时嘛保障私人财产，所以协会甲一寡地方的这关心汤德章故居的这人士共同发起讲这个募资的活动希望有法度这个有这样纪念性的故居有法度永久保留来。因为228这个事件对着咱一寡前辈啦，或者是讲后代大家拢加减知影228这个故事啦尤其这汤德章律师，伊是一个代表的这个人物我节目一开始我都有讲，我讲我曾经有访问过民主前辈伊今年已经80几岁，伊甲我讲伊伫迄个汤德章公园这个所在，亲目睭伊小学5年级伊亲目睭看到汤德章伫遮互人庆善，伊讲汤德章互人带去，这个宪兵甲压去伫迄个公园内底的时阵，边仔围足侪人伫遐咧看那么呢，迄个宪兵甲伊要叫伊跪落，伊唔跪结果伊就用枪托甲伊弄落去，结果伊遐跪落去。那么然后呢去用庆杀啦那么这个过程我们虽然不是在现场了，可是我们听这个故事之后，我们的脑海里面已经有画面了我听了拢会起给我回来那么我知影讲伫汤德章的这个史迹内底你有研究嘛咱理事长这边研究真济是不是咱理事长佮甲咱讲较详细咧。好，讲到汤德章啦伊其实嘛是一个真乱世的一个英雄啦伊伫日本时代1907年出生，出生伫迄个当时一个算话较混乱的一个时代啦。因爸爸当初是伫台南南西遐服务的一个日本警察，妈妈是台湾人，高雄内门遐的人，所以伊的身世嘛，佢真充满真特殊的记忆啦包括因爸爸因为伫迄个1915年咧，咱台南咧。大巴黎事件了，去往生去，所以自细汉个拢甲伊妈妈这个和伊妈妈请用大人。伊伫玉井读迄个大巴黎公校给即个玉井国小伫遐毕业，嘛是一生当中啦伊讲，咱讲伊后来做律师，但是伊一生当中为伊一张咧正式的文凭，有毕业证书，就是义警工学校，当初叫做。交八年工学校的毕业证书，大八年工校毕业证书。后来毕业了，嘛来读咱这个台南大学当初叫做台南师范大学但是因为一个因素，所以读无毕业就退学搁踮玉井遐去打工啦。后来才去考参加日本警察的资格的考试，通过了，所以伫
1925年到1939年这段时间啦将近10外档的时间是伫咱台南市包括当时台南市的范围啦嘉义啦，啊个咱市内遮有你做警察，你做警察这段时间个因为看到讲偏偏拢是若有一寡案件事件发生，若因为处理的过程当中，处理日本人甲对台湾人的态度完全无共，互伊感觉讲因为真心内真不平啦所以伊迄个协议里面充满了正义感，所以后来1939年，伊就转放弃做警察的生活，转去日本继续要读册，去日本的华中大学啦、中央大学啦其实拢是去旁听啦，课主修了，靠着自修，后来嘛取得都无简单的一日本的高等文官的考试，包括司法科，包括行政科的合格毕业，所以因为安尼有这历史的资格，所以1943年了，伊有历史的资格了，就定在台南，开始转去做历史职业了，职业当律师。那这个历史的过程当中，伊当然就又有更加有这个能力啦，去保障台南市民咱台湾人的一寡权利。1944年甲正式买家己买厝，伫咱即个你讲的伊的故居这个所在，一方面徛家，一方面嘛是伊的历史楼，等于讲伊历史事务所嘛做伫遮办公室，办公室嘛就是伫遮。所以今仔日你强调讲，这栋厝留下的意义，就是讲唐德宗啦伊一生短短的数十档的生命历程当中啦大过的所在大部分拢是去租的就是讲住伫亲戚遐，这是伊在生唯一。伊家己买，家己属于家己的厝就对啦。而且嘛是一个历史的事务所的所在。伫这个所在，包括讲，当初会买伫遮，因为包括地方法院、台南监狱拢伫迄附近遐。所以今仔这栋厝，阮会希望讲伊有这个文书的身份，我都保留来，未来就规划一个司法园区啦伊的特殊的意义安尼啦。是因为咱咧讲到这228，讲到汤德章，咱今仔讲的这拢毋是要挑起仇恨啦最主要就是讲，咱是台湾人啦对着台湾所发生的历史啊，是讲过去的代志，咱身为一个台湾人，拢爱了解啦那么咱把这个故居给保存落来，以后咱会当教育咱的下一代，让咱下一代了解讲原来汤德章伊的生平事迹就是这样子有一个亲身体会的这个所在因去来给因教育啦那么在这个当中呢，我知影讲。咱市政府一向啦从以前到现在都有做一些事。那个汤德章公园，我会记得是伫前台南市长张灿荣的时代，就甲伊证明叫做汤德章纪念公园嘛那么在这当中，我知影讲咱还佫有做其他对着这个汤德章的这个追思啊那么我知影咱这部分是不是请咱咱局长甲咱的乡亲朋友来做一个介绍？是历任的市长。对汤德章律师拢非常的尊敬，所以拄主持人讲的，以詹灿凤市长的时阵，就透过议会决议民生绿园定做汤德章纪念公园。那另外是伊赖市长任内，伊嘛用伊受难日3月13指定做台南市正义与勇气的纪念日，来纪念汤德章一生的行医对台南的贡献。黄市长。对汤德章律师嘛是非常的尊敬，所以伊任内开始以后支持教育局文化局爱去互咱的下一代去了解着汤德章伊的生命的故事安尼，所以像讲今年文化局开始咧做汤德章律师生命故事史的绘本书，希望透过绘本互咱的下一代囡仔很容易认识汤德章这一位律师。同时，阮今年嘛会特别办一个汤德章律师的一个展览。透过美术的方式，透过文书的方式，互足侪人会当来认识这个汤德章律师。另外就是讲，今年咱也特别补助民间的纪录片的团队，大概是100万的经费，要来做汤德章律师的这个纪录片。所以透过文字，透过这个绘本，透过影像，咱拢会当互咱的下一代更加侪的人来了解到汤德章律师对这个城市的贡献。是，其实我在讲
访问的迄个民主前辈，就是丢灿红旗掉。我记得那个故事，他在20年前的时候，228那天刚好是228哈，他就在讲这个汤德章的故事哈。那时候我对228其实还不是很认识啊哈。那么听到丢灿红旗掉哈，伊伫播音时代在搞到公这故事，我们真的听了哈，真的是心里面哈皮那个都起鸡皮疙瘩哈，对他哈真的是肃然起敬然后。那么我怎样讲，咱台南市的这文化资产保护协会家吼，哈都话咱历史长嘛有讲啊吼，对着这汤德章的这些事迹，本来的拢吼一定有咧吼研究啦吼。那么伫这部分我怎样讲吼，协会家做足济吼，是不是跟咱分享一下？好，协会开始有咧注意到咱汤德章故居吼，包括汤德章的一寡历史吼。会使为讲为2012年去开始啦。当初因为汤德章故居伊遐因为都市计划得到拓宽的问题，以及伊的厝面临的说被拆掉一半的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2012年协会甲嘛是共款地方一寡这文书团体啊，大家就开始去关心哦。去发起所谓的抢救汤德章故居安尼的行动，后来哦，咱市政府嘛真用心哦，透过变更都市计划啊，所以伊的故居才有法度保留落来。自2012年了后，协会就开始哦，针对汤德章的一寡纪念活动啦吼，包括几部分啦吼，包括讲办迄个。当然起先给做调查研究，汤德章不管伫在台南，也是讲过去自身狱警男性，甚至讲狱警去迄个东招服务，做警察服务的所在，包括讲去日本计划的所在，阮拢有去做现地这种踏查一个调查，啊个一个记录。根据这资料了，阮伫2015年就有办一个我那里故居的所在，伫遐办一个。汤德章的一个小型的展览啦，包括讲我每一档3月13号，就是讲伊去用庆杀一天的纪念日，阮拢有办发起一个民众自发性的伊的汤德章纪念公园遮办汤德章的追思会，每一年拢有办，伫3月13这天，包括讲过来。2017年，伊往生70年周年纪念，嘛伫迄个爱国妇人会馆，这个所在是咱建造了台南市南区的区公所所在。因为汤德章是建造第一届南区的区长，所以特别伫迄个所在嘛，办伊一个较有规模的一个展览啦，除了这部分了，嘛，佫有包括做有关互民众。去熟悉，因为你包括讲现场的展览嘛，是讲为民众对这较无遐了解，所以阮有办这做导览活动，就是讲带民众去熟悉汤德章伊在先进前曾经服务过的包括讲伊的故居也好，包括讲咱即个的南美馆一馆伊早是台南市的警察署，伊嘛捌伫遐服务过，讲真侪伊。在先进前曾经有住过、有服务过所在，阮透过安尼带民众一个所在，用导览的方式，大家更熟悉讲汤德章这个人物为什么我们会去重视他？他伊的历史对台湾也好，对台南的也好，伊的贡献是啥物？伊的重要性伫大？透过这导览活动，民众来熟悉汤德章伊的历史。咱讲万事俱备啦只欠东风啊即马呢，咱理事长家伊收集的这个资料已经足侪啊若是甲这个故居甲保存落来，以后咱就会当甲这个历史这个资料拢会当放伫这故居内底。以前咱是短暂的嘛你若是讲故居甲伊买起来了后，以后咱就当常年长期若是有小朋友啦，或者是讲有一寡民间的团体想要去参观的时阵拢会当随时入去这个故居内底去参观汤德章的一寡。历史啊那么我知影讲像这届这个活动，咱市长嘛足支持的伊讲这是咱台湾第一届呢透过咱数位平台来抢救咱文化资产的这个具体活动而且伊也展现着咱公民的这个素养意义非常的重大。那么伊嘛讲这是咱台南人上届对着这正义、勇气还有爱的一种崇敬甲珍视这嘛是咱台南市作为是文化首都的一个核心精神那么伫这募资的
个活动吼，即嘛是紧锣密鼓哈。啊，这部分我想咧，咱吼光明智库的这个执行长黄建龙执行长吼，伫这部分应该吼啊，加积极吼，啊然后呢，也有一寡吼心得要甲咱分享，是毋是？甲咱讲者。是，我想，第一个部分就是讲，是哪会透过，因为真侪人会问讲，这若遮重要，政府应该甲买落来啊，真侪人有提出安尼的疑问啦。我想，第一爱来说明的就是讲，这个透过群众集资有两个重大的意义啦。第一个是咱来理解就是讲，一个私有财产去用指定做文化资产，了，实际上是对私有财产权会有某一部分的限制。这个代志可能真侪人，有的人会当接受，有的人袂使，所以为着互私有财产的所有权人会当认同这个代志，所以当然是协会是一个好的角色啦。所以阮就感觉讲，是毋是一个 NGO 的这个协会来拥有这个财产了，伊的目标和这个众人的想法是同款的。第二个部分是透过这个群众的集资，要展现一个真侪人认同这段历史的这个过程，就是讲，互大家认为讲，这段历史是重要的。你若总认同这段历史，你就是300、600安尼甲关落去，你毋是关足侪钱，但是用众人的力量来展现咱对这个历史的尊重，而且有一个最重要的是，阮咧讲的就是讲，是不是有可能用民众的力量还给汤德章无罪的判决？就是伊到这时并无收到判决书，就是讲已经向枪杀，伊无判决书。所以我认为群众互伊的无罪比一张无罪的证明更加重要。所以我就感觉讲，群众集资有另外一个平反这个汤德章律师，这嘛是一个咱衷心去面对这段历史，我认为是真重要。那这个当然跟蓝绿没有关系而是说咱来认为讲这段历史是一段错误的过程。我感觉咱来有一个国民，或者是咱的国家有一个反省的力量，或者是国民会当去中心思考一段历史的重要性。我想安尼的集资活动比伊真正无偌侪钱入来，可能有一个更较重要的意义啦。当然钱也无够，当然是无法度买啦，就买袂落来，这嘛是真重要，这方面嘛是真重要。所以你这要呼吁啦吼。是。那么他如果咱讲的嘛吼，咱毋是要挑起仇恨啦吼，只不过是讲吼，住伫这个台湾的土地，咱伫这个所在出世，伫这个所在成长啦吼，咱毕竟嘛爱知影台湾历史啦吼，这是咱做一个台湾人。角色应该要做的工课啦哈。那么在这个当中就是讲哈，如果这个故居真的买下来之后，咱后摆啊有什么规划？我想是安尼，这是一个我觉得这是文化资产内底一个好的案例啦，是讲是不是会当透过一个官民合作的模式对了，去成就一个文化资产的保存的方式。伊用咱的方式可能就是这个这可能是庙啦，或者是讲这个物件，这个国家的财产啦，所以无这个问题了，对。所以若总讲有一个案例是这个民众透过集体的力量将伊买落来了，然后透过和政府机关的合作，互伊变成一个有历史记忆的所在。我想这是一个可能是全台湾第一个有安尼案例，是讲一个透过官民合作的模式，这个物件变成是一个。历史的纪念馆是讲针对汤德章的这个纪念馆，就是讲民众来抢救这段历史，政府来倒三工一起来书写这一段历史，让它变成一个纪念馆，然后被永久保存，然后开放，作为未来这个历史教育的一个足好的这个所在，而且迄个场所是这上就是发生的重要场所。我感觉这可能是阮较期待的，就是讲第一阶段、第二阶段，第一阶段，阮来抢救，参与抢救嘛5万就是讲嘛，真感谢市长，个所有人会当来斗三工来呼吁，有更较侪的人，因为即马武汉肺炎发生所以实际上可能无款上会较困难即马民间的反应是安怎？即马目前啦，群众集资的部分，阮第一阶段需要有1000万的资金啦，到目前为止是这个380万，还佫差一段。几工的时间啊？阮爱伫29号，就是佫差不多10工左右的时间，爱无着600，爱佫无着600几万，爱佫无着600几万。后手其实阮爱无着奖金，要到2000万啦。所以阮第一阶段无1000万，第二阶段佫有1000万。
所以咱即马看到即个节目人诶吼，会当赶紧诶吼，300、500拢袂要紧嘛吼。后摆啊，你去到迄个故居诶时阵，你讲哦，即个砖啊，即个砖啊，我开诶，哦啊，即个门我开诶，哦，那么好像我自己也有贡献哈。是，啊，所以阮就是嘛，毋茫讲就是讲啊，因为即个武汉肺炎诶关系，所以真侪企业吼较无景气啊，所以阮嘛是希望讲透过一个过程了，比如讲毋免做。吼，比如讲台南，总共有100，我安尼比例，讲台南有100个企业，啊，每一个企业只要10万块，可能就1000万，阮就有够啊，阮就有够人去甲即个厝，即个集资，透过安尼集资甲伊买来，互即个厝会当永久保留下。啊，其实这毋是，这毋是，实际上毋是协会一个人去做的工作啦，这是众人的力啊，互协会来用这个名去，用 NGO 的名去来买起来，安尼大概是安尼，然后所以阮是。希望会当有更较多企业或者更较多人会当来投入来参与安尼。是，所以吼，咱今日有看到这波人吼，大家都是吼互相斗相共啦吼。那么咱今日这个活动哦，这个抢救募款的活动，跟咱文化资产保存到底有什么关联？我要请教咱的局长。是啊，这个抢救故居这个行动啊吼，其实是一个公私协力吼啊，会当非常好的一个典范啊，透过市政府、长文化资产保存协会，大家共同来保存一个文化资产以台湾会当讲足少安尼的这个案例安尼，要透过这个募资平台，要这栋的老房子保存落来，未来会当去做教育我相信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件代志这嘛是为什么王市长这么支持的原因所在就对啦所以以第一时间，王市长指定为暂定古迹。这栋古厝有这个法律的身份，会当好去做一个保存，嘛有这个时间，这文化团体大家共同透过募资平台，号召全民大家共同来守护这栋故居啦所以我感觉讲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典范。是，今仔日真感谢咱3位来宾来到这个节目当中，甲咱的乡亲朋友来报告咱这个汤德章故居募资的一寡情形最后，咱阁请3位甲咱做一个结语啦，呼吁一下来局长。是文化资产的守护是每一个人的责任无对，嘛是台南市人身为文化国度一份子，大家应该拢会当付出一份心力。在地人做在地事，我感觉讲。大家共同来抢救汤德章这个故居，透过募资平台奉献自己的一点心力对这个城市会当有出来贡献。我感觉讲这是台南市人大家会当共同来做的一件代志，所以希望看到的朋友大家会当共同来参与嘛招你的朋友大家共同来做这件对这个城市非常有意义的一件代志。是，那么理事长嘛，跟咱来做个结语。汤德章当年伊牺牲家己来保护咱台南市所的市民，所以伊当初保护的无哩分男女，所以而且嘛真希望讲咱各界啦咱所有的市民民众大家踊跃来参与这个募资的活动用你一寡一点点的一个钱，然后帮助这个募资的活动我都顺利来达成完成。执行长是，我想历史的记忆是袂中断的就是按对1947年汤德章的牺牲保全台南真侪人的性命开始，一直到2020年以后发生这个所谓的故居的抢救事件，我认为这是规个历史记忆的延续，而是讲我希望会当过70几冬了，咱用咱众人的力量保存汤德章留伫地球顶头唯一的一个。纪念物就对啦，作为咱对汤德章先生的感谢延续咱伫历史顶头的这个记忆的传承，我想这是一个更较大意义希望大家会当来协助会当来斗相共，互集资的目标会当来达成安尼。是，咱今仔讲的这汤德章故居的这个抢救募资的活动这不是一个政治议题，这是一个文化议题啦那么嘛，希望讲咱的乡亲朋友大家共襄盛举来掏出你的钱包不用很多几百块都可以那么把这个汤德章的这个故居会当给保存落来感谢咱今仔日3位来宾嘛感谢咱乡亲朋友你的收看，谢谢，我们下次见。